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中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小蘑菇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棒棒糖。小蘑菇棒棒糖。小黄鸭爆浆软糖。黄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里边还有果酱。西瓜泡泡糖。自行车糖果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这个风车糖，还有这个吐司。